护膝被藏针，头发被乱剪，不爱做家务，这些综艺场面也太气人了。综艺气人场面没有最气人，只有更气人。话不多说，本期小八就带大家来看看这10大综艺气人名场面。Number 10， 许魏洲护膝被藏针。许魏洲在还是个小透明的时候，去参加了一档跳舞综艺。由于每天练习强度很大，许魏洲膝盖处的裤子都被磨破了。但是当工作人员递给他护膝时，他却发现里面居然有针。为什么上面还有针啊？啊？谁要谋害朕？谁要谋害我？这个视频还被节目组当成搞笑视频在花絮中放了出来。面对粉丝的质疑，节目组一开始的解释是护膝是新的，没有藏针，所谓的针是标签上的塑料线。后来又说护膝不是新的，也承认了有针，但针是用来改大小的。这前后不一的说法，节目组是想甩锅的态度也太明显了吧。还好针是许魏洲自己发现的，不然后果我不敢想象啊。Number 9， 吴昕被剪发。吴昕在很早的时候参加一档美妆节目，节目里有一位叫吴依林的造型师，看到吴昕的造型，立马无情吐槽。说第一，他没有层次，他帅也不帅，漂亮也不漂亮，型也没型，头也没头，脸也没脸，也搞不清楚前面是哪里，后面是哪里。老师你不要，哭也不哭，老师他是个外星人，站也不站。吴昕的表情如心情，我都想问一句。你没事吧？等到他给吴昕改造时，他直接一剪子就把吴昕的长发剪到了脖子处。可是吴昕明明就提了要求，他只提了一个要求，说不可以剪掉我的长发。但这人不能怵啊，还是把吴昕的头发给剪短了，害得吴昕后面只能戴假发上班，不然可能工作就没了。其实那个时候引起轩然大波，你记得吗？因为当时台里都不支持他留短发。还得是吴昕脾气好啊，这种人就不能惯着他。Number 8， 懒丈子洗白。你见过把懒说得如此义正言辞的人吗？在这档婚姻观察秀里，主持人魏巍和妻子童晨洁是一对问题夫妻呀。童晨洁跟魏巍还不是头婚，两个人在平常的相处中就出了很多问题了。最大的问题就是魏巍太懒了，在家几乎不做家务，因为他是这么想的：家里我从来不做饭，为什么？不是我不能做饭。我如果把饭做了，他干什么？他没事情做。他还一脸正义感，他没有成就。好家伙，居然可以把不做家务的理由说得这么的清新脱俗。他还说，但有的时候是这样，表面上看起来是他照顾我，但其实是我在努力的让他来照顾我。我真是从未见过有如此厚颜无耻之人。所以在一旁吃瓜的倪萍都看不下去了。天哪，我活到60岁，我第一次听到这个观点。小八我也是第一次听到这个观点。不过生活中的普信男又哪止他这一个呢？ Number 7， 普信男太下头。相亲遇到普信男怎么办？他可能会这样。都快进，我晕了。这样。别生气了，你看我都道歉了呢。甚至这样。就是一个破跳钢管舞的，你赚几个钱啊？真的很让人下头啊！而在这档相亲节目里，这位叫王露露的女嘉宾就遇到了这个叫赵文兔的男嘉宾。他看到女嘉宾跳钢管舞的视频后，不仅做出了难受的表情，还当着人家的面说：“我要吐了，你知道吗？我要吐。”跟女嘉宾单独谈话的时候，却又说对女嘉宾本人感觉不错，就是视频拍的不好。他还为之前的行为道了歉。别生气了，你看我都道歉了呢。可女嘉宾才不买账啊！你这10句话里有3句说是道歉，7分都在侮辱对方啊！最后俩人终于吵了起来，女嘉宾还没怎么样呢，男嘉宾居然直接把牌一扔不录了。他还在后续采访中直接怼女嘉宾，就是一个破跳钢管舞的，你赚几个钱啊？这样的下头的普信男，你还是有多远滚多远吧。Number 6， 王祖蓝 and 范甜甜蹭饭。普信男让人下头这都没什么，可有的明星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，那才是真的下头呢。在这档综艺里，明星们需要到普通人家里面去蹭饭，不蹭还好，这一蹭啊，
我就看到了世界的参差啊！这些明星们一个个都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了吧！王祖蓝和范甜甜随便找了一家就想去蹭饭，结果人家说家里没人，王祖蓝就问：家里没人，那你呢？面对那些看到他们很冷漠的路人，两人还觉得很不可思议，还模仿他们冷漠的表情。这里真的好不容易蹭到了饭，范甜甜还对人家的工作评头论足。干得废啊！这谁不能撒钞票的呀？老不稳定哎。王祖蓝也抱怨他们家住太远，想直接在车里吃。1个多小时。对。1个多小时去你们家，可以在车里吃饭吗？要我说，能有人邀请你们吃饭就不错了，好吗？要求还那么高，谁会惯着你们呀 ？Number 5， 刘宪华为人啃脚。虽然刘宪华在《向往》里是一个看着很温暖阳光的大男孩，但在这档综艺里，他的行为也让人太气愤了吧！这档节目的嘉宾需要互相蒙着眼睛吃对方喂的东西。当熊黛林要喂麦克吃东西时，一旁的刘宪华就开始捣乱了。他先是把自己的鞋脱了，意图让麦克去舔，然后又把自己的袜子脱了，想塞进麦克的嘴里。最后，刘宪华居然直接把自己的脚抬了上来，让黄磊撒了点佐料后强行塞进了麦克的嘴里。哪儿呢？慢慢来，哪儿呢？就是一句话，恶心。等麦克摘下眼罩后想问问是怎么回事时，周围却没有一个人理他，都在那自顾自的爆笑。But 这样的玩笑真的很好笑吗？这难道不是数字问题吗？ Number 4， 于晓彤恶搞队友。没想到啊，于晓彤竟然是这样的熊孩子。当他跟杨洋、吴越等人参加这档军旅综艺时，因为他们队输了，所以要接受染毒煽动的惩罚。他们4个人只有3个防毒面具，杨洋就率先舍己救人，把面具让给了快坚持不住的队友张宁江。我看张宁江在我旁边，就是已经呼吸不上来了。那时候我就跟张宁江说的那个，我把那个防毒面具脱下来，你戴上。我判断应该就是杨洋离我最近，以为我不行了，然后他就立马把自己防毒面具摘下来，就把我头上套。可是当杨洋也快坚持不住的时候，于晓彤和吴越却没有将防毒面具给他，使得杨洋在山洞里待了5分钟，差点休克，还因此落下了他咳嗽的后遗症。行吗？别动啊，别动，别动。躺平。干嘛坚持那么长时间？于晓彤在另一个综艺里也玩性大发，和金晨一起骑马时，居然拍了一下金晨的马屁股，使得金晨的马突然狂奔，结果金晨从马上掉落，还得了轻微的脑震荡。我觉得我有脑震荡了，完了，我现在不能咬气咬合。所以后来金晨在采访中说，听到于晓彤就感觉很可怕。于晓彤。所以于晓彤啊，你不能只长个子不长心智啊。Number 3， 张小斐被无视。说到气人的综艺场面，怎么能没有咱妈和锦溪姑姑的大战呢？那时候孙茜通过《甄嬛传》锦溪一角已经被很多人熟知，但咱妈张小斐还只是个普通的喜剧演员。于是两人要排练一出节目时就发生分歧了。孙茜想把剧本梳理好了再排练，上舞台之前，我们的案头工作必须要做得非常的扎实，把这个人物梳理好，然后再去进行这个排练。但张小斐觉得已经没有梳理剧本的时间啦，还是早点把戏搭一遍比较好。直到现在我们还一遍才没对过，这个我气死了。可是孙茜对张小斐的提议不理不睬，就要一意孤行，气得张小斐在角落里抱头痛哭。我就是着急，你知道吧？我们要不排的话，我们俩怎么？最后的结果也是由孙茜的胜出而告终。
但网友们还是心疼咱妈，觉得孙茜太自视清高了，这是瞧不起小演员吗？所以当咱妈拿了影后之后，孙茜的评论区就沦陷啦。Number 2， 孙楠退赛歌手，明星的自视清高又何止这些呢？当年歌手舞台上，孙楠突然退赛的视频，想必很多人到现在都还历历在目吧。我是这期歌手里边最大的哥哥了，我想让我的弟弟妹妹们呢，能够继续向歌王冲刺，所以我决定放弃这一轮下一轮。但更让人印象深刻的，绝对是接下来汪涵救场的视频。只见汪涵临危不乱，从容不迫，凭借自己的专业素养，硬生生把这件事儿大事化小了。我们应该尊重一个成熟男人在这一刻做出的决定。您以一个观众的身份继续坐在这个地方，我也相信我们现场的500位大众评审已经做好了准备，不信你听。汪涵也因此获得了更好的口碑，业务能力又上了一个台阶。可是再看看孙楠，他不打招呼突然退赛就算了，在之后的采访中，他居然还这样说：让全国人民都看到汪涵的临危不乱而振振有词，顺其自然的化解了这样一个小小的一个突发事件，他应该感谢我。想必汪涵的内心一定是我真的双 Q 吧。Number 1， 周立波暗投认亲团圆。要说到最气人的综艺场面，小八这次必须给周立波排面了啊！因为在这档综艺里，当周立波看到这个被亲生父母抛弃了20多年的女孩不愿跟亲生父母相认时，他就开始讲大道理了。一个连自己父母都不敢认的人，你说你让你的孩子如何面对你呢？一定要给孩子榜样，因为榜样是一种力量。当周立波得知是女孩的养父母不想让女孩跟亲生父母相认时，周立波还抨击了人家养父母。我相信养父养母也应该认错，不对，心胸不要那么狭隘。他们能够接受你几十年，难道就不能够接受一句爸爸妈妈吗？最后，女孩被迫跟亲生父母握手言和，将节目效果拉满，结束了这场闹剧。女孩是被姐姐骗来参加节目的。节目结束后，她还表示，这家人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这家的儿子结婚要买房，想让她这个姐姐出钱买房。这些人还表示，她家人在她2岁的时候还去勒索过养父母，所以人家不想认亲生父母，完全是情有可原呢。可是周立波啊，你这波道德绑架真的太下头了！没想到随随便便的一盘，就有这么多让人气愤的综艺场面。你还知道哪些气人的综艺场面呢？我是小八，下期再见。